大家好哈，我是杨弟。今天咱来这个养护家看一下他家的杰克罗素梗哈。走，这到门口了。这只柴犬，咱上次来拿杰克罗素梗的时候，说是配过了哈，现在预产期已经超两天了，可能是没带上啊，空窝了。哎呀，看了吧，这两只杰克罗素梗哈，这两只都是小公。哎呀，你看吃的特别肥哈，看到没有，两只都是小公，三个多月育苗齐全的哈，都是断过尾巴的。这一只算是红头，这一只有开点，看到没有，都是狗粮随便吃，知道饥饱，看到没有，兴奋度都可以哈，可能是没怎么放出来过，看到没有，这小尾巴摇的杠杠的哈。哎呀，然后这边还有一只迷你杜宾哈，这个迷你杜宾应该五个多月了哈，小母育苗齐全的。然后这是他家自留的柴犬哈，新母，现在几个月了，应该有六个月了吧，还是在尴尬期，看到没有，哎呀，也是大经典的，看到没有，哎呀呀，这是迷你杜宾，这两只狗干架了哈，哎呀，有时候我都想养一只养着玩哈，每天遛一遛，训一训，训好以后会特别好的。哎呀哎呀，看了吧，哎呀，走，有没有喜欢的哈，喜欢的欢迎大家就是评论区留言哈，你们既然关注的可以给主播点点关注哈，育苗齐全的，特别适合新手喂养哈，两只都是小公，身上花色也可以哈，看到没有，身上都是有花色的哈，这个按一号算哈，这个按二号算，漂亮哈，这还有一只蹦蹦跳跳的迷你杜宾，看到没有，会爬笼子，哎呀，喜欢的可以给主播点点关注哈。